我们持续带您来关注的是强台化加沙的特别报道。先来看的是，它为台东带来惊人的雨势，在丰荣路69巷下午就已经严重淹水，淹到民众的小腿，机车更是溅起大量水花。今年7月，这条巷子才因为危怕台风淹水，民众合力抬起要洗肾的阿嬷协助送医，没想到这回又淹了。严重积水已经淹到民众的小腿，每一步都走得好狼狈。机车经过，就算慢慢骑，还是溅起大量水花。还有人的机车已经快要撑不住，骑士双脚只好踩在地上，一步一步往前驱动机车前进。强台化加沙来势汹汹，带来强劲的雨势，造成台东市丰荣路69巷22号下午接近3点严重淹水。在今年7月，才因为危怕台风淹水，民众合力抬起需要洗肾的阿嬷协助送医。没想到这回化加沙来袭，同一条巷子又再度淹水。做输导管它是有效果，但是效果不大，需要再多加几次才有办法快速的去做排雨啊。我们后续可以再往上游再继续做，让水能够快速的排泄下去。其实是观察它的那个水，其实已经慢慢有在进去了。那雨势稍小，它就会慢慢的排下去。里长从早上开始持续提供沙包给民众自行领取，希望让淹水影响降到最低。TVBS 新闻古河纯、陈阿彤台东采访报道。台东南回公路沿路因为海浪拍打，水汽弥漫车道，一度影响驾驶视线，加上强风吹拂后置剧烈摇晃，电线就像跳绳一样在甩动。而市区风雨同样在下午之后明显增强。红绿灯号志被强风吹得剧烈摇晃，电线像跳绳一样甩动，大车经过都得小心，不要勾到。而地点就位在台东南回公路424公里处。海浪在一旁不断拍打，大量水汽全往车道上飘，一整片雾茫茫，影响行车视线。铁路南回线更是在22号中午12点过后停驶，而沿岸地区越晚风雨越明显。接下来所在位置呢，就是在台东的大堤道路旁边呢，随着强台化加沙越来越接近，已经是出现6米的巨浪，还有风以及豪雨都会越来越增强。镜头转到台东市区，下午4点多开始刮风下雨了，刚好碰上学生放学时间，也让部分家长跳脚。很需要，因为家长要接小孩子的时候很不方便。回到市区大同路上的社会宅大楼，只剩下1楼外围还有小部分鹰架。回顾上个月13号杨柳台风，整片鹰架倒塌，这回遇到强台化加沙，工地更谨慎了。已经没有了鹰架，不会有上市的问题。但是那个就被钉死了。不仅如此，先前杨柳台风肆虐，导致铁皮满天飞，现在居民也趁风雨还没进来前，紧急请吊车抢修，也让业者赚了一笔台风财。铁工的老板叫车，他也有技术的，今天是第3趟。还有这棵种植多年、有4层楼高的芒果树，住户担心挺不过化加沙的摧残，只能忍痛找人趁果树被强风吹倒前移除，避免损害扩大。TVBS 新闻南部综合报道。化加沙直扑兰屿午后风浪增强，掀起超过7.4米的巨浪，出现最大13级强阵风。绿岛将军岩外海则是有强烈气流扰动，出现水龙卷的奇特景象，而越晚风雨也越加明显。汹涌的海浪不断向岸边袭来，激起阵阵乱花。兰屿知名的景点军舰石几乎快被大浪吞噬。中午过后，兰屿海域出现了超过7.4公尺的巨浪。大家要到电线杆了，最怕是石头呢，打到。强台化加沙朝兰屿直扑而来，中午过后风雨越趋明显，一度出现最大13级的强阵风。不过还好，民宿业者早早做了防台准备。早上风雨渐增强，这个强台大家做好防台。就怕窗户被强风吹破，放眼望去，所有窗户几乎都已经被用木板封起来，加强固定，而游客也全数提前撤离。民宿报过来的人数都是0哎，旅客几乎都已经撤离了。
对。不止兰屿风强浪大，绿岛则是有民众拍下海面上和积云间出现了一条明显的水龙卷。除了强烈对流空气扰动，绿岛沿岸也有超过11级阵风，南寮渔港、公馆渔港也有超过6公尺的大浪。昨天早上就已经都做疏散了，昨天下午船就停开了。这个台风很强啊，所以说黄台的部分都已经有提前先做好了。面对强台，离岛居民已经驾轻就熟，木板阻隔、绳索加固，做好防台，提前下达逐客令，也让南寮大街空荡荡，宛如空城。而根据统计，在船班停航后，绿岛只剩下75名游客滞留。吉列新闻古和纯台东报道。画家沙今晚最靠近台湾，未来它的路径会怎么走？是否会对港澳带来严重的威胁？我们交给气象主播吴宣彤。好，谢谢林谦。现在呢，这台风的位置就在台湾以南，在菲律宾以北。那也还好，这个台风它并没有扫过台湾，它的中心没有扫过台湾，但是外围是有的。所以东半部地区的雨势和风势呢，在今天晚上的时候最为剧烈。而以目前来看，在今天晚上7点的时候，它大概的位置就在菲律宾的西北侧这边，持续往西的方向来通过。这时候的导引气流相对都还是比较明确，而预计在过了今天晚上之后呢，它会开始慢慢的往西北来做偏。到了明天的时候，中午呢，它的暴风圈就会脱离掉台湾的本岛陆地，但是要解除掉海上路上的台风警报，可能真的要等到明天的傍晚之后，机会会来得比较大。而明天在中午的前后呢，它的暴风圈也会碰触到东南部地区的沿海，所以呢，这时候东南部地区在中国大陆呢这边的雨势就会进一步的增大。在明天晚上，香港、澳门这边的雨呢也会变得更加的强。而以目前来看，像是在香港，他们也决定在明天的中午之后呢，不排除有可能会发布8号风球。所以，如果你是在港澳的，明天晚上的话，就尽可能不要再外出了。而到了礼拜3，这台风更加的远离，当然在危险半圆的港澳地区，风雨还会再进一步的增大之外，在台湾东半部地区水汽也还是比较多，所以东半部地区的降雨会持续，也不排除会来到局部豪雨等级以上的降雨。再来，我们要看到的是累积雨量，截至目前为止，整个东半部地区雨最多的地方是在宜兰的大同乡，来到了219毫米。过去1个小时的雨呢，则集中在宜兰、花莲以及在恒春半岛一带，时雨量大概落在30到34毫米。而气象署目前持续的发布着豪大雨特报，特别提醒的就是24小时的雨量，在花莲、在台东的山区，依旧有可能会来到600毫米。再来，花莲、台东的平地还有高屏地区的山区，也有可能会来到490毫米的雨。在北部地区、南部地区、中部地区的山区，也要注意会有大雨级别的降雨。西半部地区的雨虽然比较少，但是呢，在台风慢慢的往西的过程当中，小鱼效应再加上峡管效应的影响，这边都还是有可能会吹起6级以上的军风、7级以上的强阵风。所以沿海的观众朋友，这风会来的比较大，同样要特别留意。林谦。好，接着要请教宣彤，画家沙还好没有穿过台湾，不过它庞大的外围环流却是已经让东半部地区都发布了超大豪雨了。那么接下来雨又会怎么下呢？继续把时间交给您。好，那我们就来看到未来12小时的定量降水预报图。在今天晚上呢，在南部地区的雨是多的，南部地区的雨呢会比白天再稍微多一些。东半部地区的降雨呢则是持续，甚至在山区的降雨会来到超大豪雨。12小时的雨量有机会来到200毫米，甚至呢上看250到300毫米。到了明天白天，东半部地区的降雨依旧会持续，西半部地区随着这台风慢慢的往西走，也有可能这雨势呢会慢慢的往北来台，从山区到近山区。所以在中部地区以南呢，都会有一些间歇性的风势和雨势，但是这个雨呢不会来的特别的大，主要的降雨热区还是集中在东半部地区。到了明天晚上呢，一样东半部地区的雨会持续，但超大豪雨的范围会开始慢慢的限缩，一直到礼拜3的白天的时候呢，东半部地区呢就不太会出现超大豪雨，但是大豪雨级别的降雨同样要留意。而时间拉长一点来看，这雨大什么时候才会缓和呢？到了礼拜3的时候，水汽还是多的，所以东半部地区依旧要注意有豪雨级别的降雨，西半部地区会开始慢慢的转为多云，偶尔会下一些短暂阵雨，水汽真的要减少，可能就要等到礼拜4、礼拜5之后了。这时候吹的是一个偏东风，台风也越来越远了。东半部地区有一些迎风面雨，西半部地区转为多云，而是以午后雷阵雨的天气形态为主。所以礼拜4、礼拜5、礼拜6就是典型的夏季天气。但是我还是要再次提醒，在台风
过境的过程当中，在南部地区的风依旧是偏强，也不排除会出现12级以上的强阵风，甚至呢靠近台风的位置有机会出现6米以上的浪高。明天清晨以后会往台湾西南端的海面移动，现在直到明天白天加沙最接近我们的时候，也会以强烈台风的强度影响我们。强台化加沙以巅峰状态靠近台湾，目前位在鹅銮鼻南东方，以每小时21公里向西北西进行，7级风平均暴风半径320公里，10级风平均暴风半径150公里。气象署针对台东恒春半岛、屏东、高雄发布路警，针对台湾海峡、台湾东南部海面、巴士海峡、东沙岛海面发布海警。环流带来的云系已经比较连续、比较绵密的往花东、恒春以及屏东山区移动，这些地方目前正在下比较瞬间强的强降雨，也预估这些地方的雨会越晚越多。截至周一下午3点多，累积雨量前5名雨量站，宜兰县明池130毫米居首，宜兰县池端则有122毫米。气象署也提醒，周一兰屿、绿岛、恒春半岛、花莲县、台东县、宜兰县山区、屏东县山区有局部大雨或豪雨几率。大台北地区、宜兰、屏东、桃园山区、台中山区、南投山区、高雄山区则有局部大雨几率。总雨量的预报最重要，就像我们刚刚所提的地方，像宜兰山区、花东的平地、高屏山区，最大雨量会落在400毫米到600毫米之间。那么花东的山区最大雨量会在500毫米到800毫米之间。周一晚间到周二，东半部、恒春半岛、高屏山区有大雨或局部豪雨；花东、宜兰、高屏山区可能有豪雨以上等级降雨；基隆北海岸、屏东各山区可能有局部大雨。就连气象专家吴胜宇也称，化加沙台风是怪物等级，将往港澳以南近海、广东西部沿岸靠近。周3、周4对这些地方可能有影响，持续警戒后续动向。TVB 新闻综合报道。好，这继续来关注，在屏东恒春地区已经出现狂风暴雨，不少游客行程受到影响，还有民宿业者被取消订房。枋寮渔港摊商也表示提早打烊，做好防台准备。雨水夹带狂风，将几层楼高的椰子树吹得不断摇晃。强台化加沙来袭，屏东恒春首当其冲。气象署对南部、东部地区发布路上警戒，恒春垦丁里近中午时，疑似因为风雨吹落树枝，损毁电力设备，造成231户一度停电。白天的话是比较没有什么困扰啊，如果说是晚上的话，可能会。约11级的阵风吹倒路边花盆，还掀起阵阵长浪，有香港游客观光行程因此受到影响。本来今天打算去玩香蕉船，就玩不了啦。我们是24号回香港，感觉现在应该也回不了了。海巡署人员也在垦丁南湾岸边巡逻，劝离观浪游客。沙滩旁也能看见被绳索固定的塑胶衣及防晒伞。本来是规划好了，对。本来要来这边玩多久？2天，3天。3天。哇，结果遇到台风。也不错啊，特别的风险。部分游客认为台风天是别样的风景，屏东枋寮渔港还有人特地冲着风雨来，就是专程冲着台风来的。很想看海浪，但是会在房间里面看海浪吧。虽然有特地到来的游客，但取消的人确实更多。可以看到呢，记者所在的这间4人房，其实呢空间还算不错，而且呢今天原本应该是要满房的情况，但是呢却因为受到台风的影响，所以呢接下来这个民宿的客人呢是已经都先提前取消了。今天本来是全满的，可是就是这个台风来，所以客人取消了，顶楼的东西都先搬了。先把它拆掉，先绑好这样子。虽然傍晚时间枋寮地区只有间歇雨势，但台风威力越晚越发威。晚一点我们就要收了，提早收了，我们的摊子都要搬进去上面啊。强台化加沙来势汹汹，摊商绷紧神经，就怕风雨造成经济损失。TVBS 新闻南部中心综合报道。受到强台化加沙的影响，东部海域出现强浪，气象署针对台东以及屏东地区连发大浪警报，警示沿海将出现6米高以上的巨浪，提醒民众不要靠近。但还是有渔民不放心船只，冒着风雨守在港边，注意船只的状况。强台化加沙逼近，也为台湾东部海域带来了强浪。大浪越过堤防，溅起水花，场面壮观。
光是外围环流就有如此威力，气象署也分别在早上9点、下午2点多以及4点多发布大浪警报，警示沿海将会出现6米高以上的巨浪，传简讯提醒大家千万不要靠近海岸。我今天早上是本来我们是要去绿岛的，可是我们现在上不去。无法出海的海外游客，绿岛潜水行程被打乱，在台东海滨公园观浪时，也收到人生第一次的大浪简讯。海巡人员也在沿岸巡逻，避免有人靠近。另外，富冈渔港的渔民则是冒着风雨守在港边。会啊，然后风浪大会影响啊。尽管已经将渔船都绑好了，避免船只随浪飘出海，但渔民还是担心船只随着浪上下起伏，怕会碰撞，出现毁损情形。而台湾海峡也受到了影响，在小琉球有女骑士经过海子口渔港一处路段时，遇上浪打上岸的瞬间变成水上摩托车，马上刹停，等待海水退去，所幸并没有被卷下岸。气象署连发大浪警报，要大家千万别小看大自然威力。TVB 新闻股和纯素太饮料反映，台东采访报道。随着入夜之后雨越下越大，带你来关心台东事实上在稍早宣布晚间停班停课，有不少民众冒着风雨要赶快出来采购粮食，为明天做准备。大卖场的货架也有不少都被买空了，交给林宇文。现在这个所在位置呢，就是在台东市区哦。像是现在呢，虽然说已经公布了明天是停班停课，但是可以现在看到了外面的风雨，其实到越晚是越来越大的状态，所以有非常多的民众听到明天是停班停课，还是赶快的来到这个大卖场做采买哦。不止说呢是要赶快采买明天的粮食之外呢，也是要慎防说现在出来外面雨是越下越大了。那还有民众呢是带着自家狗狗，也是一起赶快出来散步，也要赶快来买粮食回去。让我们听一下小早访问。太开心了！怎么说？等待很久。等待很久。对。但是风雨好像还好对不对？对啊，没有，我就是觉得他如果每次如果说没有放假的话，然后雨就很大，然后放假的话就没雨。可是刚刚有想说要赶快先来这边，还是要买一下东西，对不对？对，因为还是没有办法预防啊。对，还是买了什么可以帮我分享一下吗？就简单的青菜，还是不要买太多啦，因为一天就过了嘛。对，不要囤太多。趁着他那个没有下的时候，赶快带他出来上厕所，这样的去走一走。好像没有想到突然下。好，可以感受到风雨真的是逐渐越来越强了。那其实这个强台画家沙的影响呢，到这个台东的部分，其实从今天晚上开始到明天早上都会是豪雨最强的时候。所以要提醒各位民众哦，虽然说是停班停课，但是还是要小心，外出的时候一定要多加留意。以上最新消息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